7个，一到5。这个参加嘛，我拿来他们都不嘛放在包。哎，对那个，那么伊拉2个人，各人唱个歌，写了海别人。月飞月低月弯弯弯，月弯山沟，月飞月弯山弯弯，月弯月弯山弯，一天天都聪明。第4课题目啥么子？上新哦。参加活动的。参加做农人。哪一个？农人呢？中国人。哎，那么这个参加他是农人2家头唱啥么子？大家唱一首歌是吧？那么这个参加唱个啥个意思？上新哦。参加嘛我，拿种地个人嘛叫我家，妈妈手的嘛跟我在讲个。农人呢？上就海呀。上新哦。农人嘛，我在农唱歌嘛是农人我，农这个参加嘛叫我家，没饭吃嘛都比嘛放在包个。哎，对那个。那么这个参加伊作为呀啥个么子拨拉农人用的？到。月弯月日月低月飞月弯月日月弯月弯月日月弯山弯月低月飞月弯月弯月飞月日月弯山弯弯月龙人天下唱歌道，叮当叮当听得当当手的。啥个么子？哎，手头。那么大家看我。弯弯月弯月弯山沟，月开月弯月日月弯山弯，月低月飞月弯月弯月飞月弯山弯弯，月弯月飞月低。手头啥个用？一个。手头拨拉这个农人用，那么伊唱一只啥个意思讲的？上新哦。我们在讲个。哎，那么这个农人啊，也唱完一只歌，伊啥意思？伊唱的？上新哦。种地个人嘛，我拿参加嘛，没饭吃嘛，都比我不包个。哎，对那个。那么伊拉2个人唱个歌，侪各人有各人的道理了海。那么大家一道背一遍《天下无农人》。天下无农人，天下唱歌道，叮当叮当铁声，当人手的拨地根，四大农人都不巧，农人也唱歌道，你当手的我中宝，大家作文都说好，人一天下都聪明，没有饭。
手头，这个手头伊拨了啥人用的？喏，种地的人。哎，那现在我们来写一个手头两个字，拿一道海笔吧。月天月地月娃月娃月日月地月天月娃月娃月娃三个月天地月天月娃月娃月天月日月娃三娃娃月娃月。这个天家嘛，我那种地人嘛叫个家，妈妈手头嘛跟我上工。哎。那么这个农人啊，也唱一只歌，伊有啥意思？神仙哦。这个种地个人话，那天家嘛叫个家嘛。